大家好，我是自玩酱，今天继续干早饭啊。这是14块钱一份的外卖，里边有土豆丝儿啊，豆角，还有一个应该是鸡排啊，鸡排。准备干吧啊，兄弟们，开干啊！那土豆丝是拌的，味道非常好。这不是鸡排，是大鸡腿啊，鸡腿肉。刚刚香。还有烧茄子，烧茄子。有点噎住了，来口水吧。吃饭吃的太快了，噎着了。
干饭结束，咱们下期再见。